哇！这辆从广州增程过来的特斯拉，大哥说带家人去农庄吃饭的路上，减震砰一声塌了下去。电话咨询 4S 店，被告知只能更换全新的组成，一条报价12800。好在车主在朋友的推荐下，知道我们这边可以维修，又对比了其他家的环境和价格，于是立马联系了我们。接下来看我们师傅如何操作。 视频看到这里了，能不能留个小红心？你的支持就是我们的动力。最后，你觉得这样维修收多少合适？评论区留下你的车型，我们交流一下。